听众朋友，今天介绍每日一书哈，书名叫做《生命方舟：动物救星格里斯彼得的传奇故事》，由他口述。格里斯彼得是没有脚，他要用轮椅啊，电动轮椅嘛，没错。好，什么情况下，少文兄你想把它翻成中文的这本书？他的口述自传嘛。这本书其实是他口述嘛，然后我是直接用中文来书写的，他没有英文版。第一本没有英文版，就是大关期上关期把它完成。对。他第一本对。那你用荷兰话是不是？还是用英文跟他当面的。那他也会讲英文？还会。哦，哇，你英文够赞的哈。没有没有。哦，那不简单哦，就你们用英文对话，你做笔记，然后把它翻译出来。然后录。其实我觉得第一个印象深刻是那时候到荷兰的第一天，在他们家的时候，然后因为我今天有听说他是用那个一个机械吊背，让他可以从轮椅上起来到他的床铺上面。连上床都要吊背啊，没错。后来才知道很特别的是，他是因为他是横膈膜以下的肌肉都是不能够动的，都萎缩的，所以他只有手背还有力气。他是用手吊着他的全身，每天晚上都要抓着那个吊臂，然后拉着他到他的床铺上面。哦，他是用他的双手。我们看对面在盖大楼，就是用吊臂一样，他是这样上床的。对，用他的双手，每天都是。而且我觉得最让我很感动是那时候在访问他的时候，因为其实他很希望能够把他的一些的想法能够告诉大家。他在诉说的时候，其实他是没有横膈膜肌肉是不能动的，所以其实他的呼吸是要靠他的蛙式呼吸法，就是用他的嘴巴，这个蛮特别，这是那个医生发明的，就是荷兰的就创建方舟的医生，他教那些孩子像青蛙一样，就是你先让那个脸颊先鼓起来之后，再把气吞下去。所以他是吞气，他是得用吞的。对，他是完全是他只能用他的嘴巴来呼吸的，是非常非常辛苦的。他是这是很难想象。对，所以他常常跟我讲个2-3句话，就得要深呼吸，然后再跟我继续分享，然后再深呼吸。我很好奇，对，这位格里斯彼得的人生观是什么？你观察？我觉得他最特别，他认为的是，他觉得是永不放弃，不要放弃。对。他认为就是不要放弃。他很特别，是在方舟里面，可能大家觉得说，那方舟这个机构非常的完善，是不是很多的孩子都是这样长大的？但是彼得是里面12个孩子里面是唯一4个活过20岁的。现在几岁？他现在60岁。活过一甲子了。他是重度的小儿麻痹，他是横膈膜，就是肺部以下是完全。那他的意志一定惊人了。真的。一般人活到20岁，他活到60岁，一甲子。对，而且他身边那些的之前的病友都已经走了，他是唯一一个。而且很特别，是因为彼得其实他从他的分享，我可以看出他不把自己当特别的人，他把自己当平凡的人，所以他才要走出去，他要找工作。所以我相信格里斯彼得，我是一个正常的人啊。对，没错。我跟你不一样是。我比你们走得快，我用电动轮椅，我更快咱台湾人讲照到背就行了，对哈，所以很好彼得说为什么可以？他说为什么不可以？对，金华兄怎么解释这个现象？我想这个是他等于一种生命的呐喊了他就是说，事实上他不只是说汽车等等。事实上，他也心脏病，里面也装电池，他的心脏也装了电池，是用电动的心率，电动心力调整等等，所以他一生都是病。所以说他的那一种思考是跟大家不一样的，但是他是充满阳光的，什么东西？人生观很开朗。对，这就是说，在任何的黑暗，在他去就是放光，就是这个样子，这是为困顿者点灯的人了。推荐这本书的新书发表会，动物救星格里斯彼得的传奇故事生命方舟，即将在9月22日下礼拜6早上10点钟在台北市立动物园演讲厅我想顺便看看动物，带小孩去嘛，应该就是一日游嘛你就进来就说来参加我们活动，你就免费入场，没问题。有好康呀！有，大家推荐，我倒希望大家能参加
格里斯彼得的一个传奇故事的新书发表会的演讲是上午10点在台北市立动物园的演讲厅啊，那就是因为这个地点就是彼得选择的，那他最期盼的，因为我们大概9点大家就会去看就是这个大陆的猫熊他这30年的动物园生涯里面一直要引进这个东西所以非常欢迎大家可以9月22号引进就是大陆的猫熊到那个荷兰。他们一直还不同意大陆，那因为两岸的关系啊等等啊，他是大陆是把这个猫熊当作外交的礼物啦等等，所以说他这一辈子一直很期盼大陆的猫熊能够到荷兰的鹿特丹动物园。那这个新书发表会兼这个演讲是内容是什么？我们最主要是就是说演感谢动物的梦那他这本书出版所得就很特别的。要挹注全球的弱势动物，当然就是濒临绝种的动物，这是他的理想。所以说，我们当然周大观基金会来出这本书，来圆他的梦。那我都希望大家都来购买，来跟彼得交朋友，让更多他理想的一些濒临绝种的动物，因为他的书的一个大卖，而去救更多濒临绝种的动物。比如说哪些动物？各种的就是说等等的那一种，比如说比较稀有的，像蛇类啊等等，各种都有。那个不关的白海豚啊，荷兰当然是我觉得。